深夜时分，台湾南部的天空被一阵耀眼的火光照亮，一辆高机动多管火箭炮车发射出火箭，一枚接一枚的火箭弹呼啸着冲向外海的目标，把黑夜都烧得通亮。这不是电影场景，而是2025年5月台湾屏东九鹏基地进行的实弹演习。台湾军方首次试射了向美国购买的 HIMARS 火箭炮系统，俗称海马斯，一种高机动火箭炮武器，可快速部署并远程精确打击目标，一下子齐射了33枚火箭弹，引发各界热议。许多人瞪大眼睛，台湾现在居然有了这等远程火箭炮，而且还在自家土地上试射，这是在向谁秀肌肉呢？不少人猜测，这是不是在瞄准中国内陆？毕竟海马斯系统最远可以发射射程300公里的导弹，可以打到对岸的军事目标。这剧烈的火箭齐射声响，仿佛是在告诉世人，台湾正悄悄提升自己的防卫牙齿。与此同时，在太平洋的另一端，美国对台湾的态度也正发生微妙而重大的变化。过去美国与台湾没有正式外交关系，只维持着非官方往来，可最近大家发现美台之间的互动愈发频繁和高调，美国派出的官员级别越来越高，提供给台湾的军事支援也越来越多元化。有人开始好奇地问，美国是不是正在把台湾当作准盟邦看待？所谓准盟邦，就是说虽然没有签署正式的军事同盟条约，但所给予的待遇已经很接近盟友了。简单比方，就好像没有正式结婚，但两人却过起了夫妻般的生活。美国和台湾现在的关系难道正朝这个方向发展吗？不光如此，许多观察人士更进一步提出，台美关系会不会已经接近实质建交了呢？所谓建交，指的是国家间正式建立外交关系。自从1979年美国与中华民国台湾断交以来，双方就只有民间往来，没有正式邦交。然而近年美台高层互动之频繁，合作之深入，让人感觉双方仿佛已经关系非比寻常，某种程度上有点像是实质上已经建交。例如，美国不但通过多项对台友好的法律，更有重量级的国会议长亲自访台，美国政府高官也不断与台湾领导人会面，这一切都在突破过去美台交往的限制。难怪有人会问，台美是不是差不多要官宣在一起了？当然，这些变化最紧张的莫过于对岸的北京当局。中国大陆一向是台湾为核心利益，对于美国和台湾走近非常警惕。当台湾试射海马斯火箭，美国加大对台支持时，北京会如何反应？美军也没有闲着，近年来在西太平洋地区的军事部署持续加强，美国联合盟友在周边频频军演，部署新型武器，显然就是为了震慑中共，不要轻举妄动。那么美军这些部署究竟能不能起到威慑作用？如果有一天中共贸然犯台，等待他的将是怎样的反制和代价？这都是当前大家关注的问题。接下来我们就以轻松易懂的方式一起来聊聊这些话题。我们将先从美台关系的演变谈起，看看美国究竟采取了哪些措施，使台湾享有准盟友待遇，以及台美之间是否真有接近正式建交的迹象。然后我们会分析最近台湾试射海马斯火箭的战略意涵，它是否真像有些人说的那样是在对准中国大陆腹地。接着我们把目光放宽到整个亚太地区，看看美国在西太平洋部署兵力，强化同盟，到底给北京带来了多大的震慑效果。最后我们再大胆合理的推演一下，如果中共真的贸然对台动武，它将面临怎样沉重的军事和国际代价。话不多说，我们开始吧。我们首先来看美国对台湾态度的转变。有不少媒体和专家都说，美国现在待台湾几乎是以盟友规格了。虽然美国官方口径上仍然坚持一中政策，即承认北京政府代表中国，但只承认而非认可其对台主权立场，没有和台湾恢复正式同盟或建交。但在实际作为上，可谓名分未到，时至已到。美国到底做了哪些事，让人觉得台湾成了他的准盟邦呢？这里我们归纳几项最引人注意的举动。前所未有的军事援助与军售。过去美国对台湾主要是出售武器，根据台湾关系法提供防御性武器，而近年更进一步，开始直接军事援助。举个例子，2023年美国宣布提供台湾价值 3.45 亿美元的免费军援，
包括武器装备和训练支援。这在1979年断交以来是头一遭，相当于直接把台湾纳入了美国对盟国的军援体系。要知道，美国一般只给正式盟友或类似盟友的国家提供赠款军援，如今台湾也在名单之列，岂不正是把台湾视作准盟友来看待？另外，美国国会通过的国防授权法还授权总统可以动用总统拨款权，类似紧急军援权力，快速移转库存武器给台湾，加快对台军备交付。这些机制以前主要服务于北约盟国或像以色列这样的伙伴，现在套用到台湾身上，显示美国默认为台湾拥有主要非北约盟国地位。简而言之，美国在用行动告诉全世界，台湾很重要，我们会像对待自己的盟友一样协助武装台湾。高层互访与官方往来升级。长期以来，美国出于顾及北京，只派低阶官员访问台湾，高阶的很少公开露面。然而近几年这道隐形的墙正在被打破，美国国会这边动作最大。2022年，时任美国联邦众议院议长佩洛西不顾北京强烈反对，亲自飞访台湾，成为20多年来访台层级最高的美国政治人物。他在台北受到如国家元首般的礼遇，和台湾总统公开会晤，这一举动震动国际，也让台湾民众大感振奋。尽管北京随后以大规模军演作为报复，试图下阻此类访问，但并未阻止美台交流继续深化。2023年，台湾总统蔡英文过境美国时，更是在加州公开会见了美国新任众议院议长麦卡锡等多位议员。要知道，美台断交后，美国国会领袖跟台湾领导人见面是大忌，如今这一幕真实上演，形同办正式外交场合了。行政部门这边也有所突破，虽然美国总统和国务卿等还没直接访台，但特朗普政府时期就曾派出卫生部长、国务次卿等高官访问台湾，实现了自1990年代以来最高层级的行政部门访台记录。拜登政府延续了这种趋势，多位现任官员以各种名义同台交流。另外，美国还邀请台湾参与国际会议、多边军演观察等，提升台湾代表的待遇。例如，台湾高层安全官员据报曾秘密赴美参与军演观摩，这在过去是难以想象的。法规和外交措辞的调整，美国国会接连通过多项友台法案，从台湾旅行法到台北法案，再到酝酿中的台湾政策法等，不断为美台官方交流松绑。特别是一些法案提议把台湾列为主要非北约盟友，或者建议将台湾在美代表处更名为台湾代表处。虽然这些提案有的还没正式成为法律，但风向已经很明显。美国政坛主流氛围比过去更倾向提升台湾的象征性地位，就连美国国务院官网在2022年一度修改对台关系的说明，拿掉了不支持台独和承认中国对台立场的表述。后来虽解释为例行更新，但外界解读为美国在措辞上更友善台湾。这些变化释放出讯号，华盛顿在逐步淡化过去自我设限的框架，为更正常化的美台关系铺路。军事合作与情报交流，盟友之间常会有军事人员交流和情报分享。据媒体报道，有小规模美军现役人员常驻台湾协助训练，这虽然没有公开证实细节，但基本已经是公开的秘密。美国近年来也多次邀请台军到美军基地参加训练项目，包括台空军飞行员赴美受训等。这种军事层面的默契合作，使得双方军队联系更加密切。从实质效果上说，台湾已经得到类似盟国才能享有的训练资源和军事顾问支持。此外，有消息称美国加强了与台湾的情报交换，尤其关于解放军动向的资讯，使台湾更早预警。这些都不是一般普通伙伴能享受的待遇，倒像是防务同盟间才有的安排。通过以上这些例子，我们可以看到，美国虽然没有公开承诺保卫台湾或正式签约成为盟国，但实际上已经给予台湾准同盟等级的支持。美国前国安顾问博尔顿等鹰派人物甚至公开主张，应该正式把台湾纳入盟友体系，给予明确防卫承诺。虽然目前白宫还保持所谓战略模糊政策，即不明说暂时是否出兵协防台湾，以同时下阻北京和约束台湾不要宣布独立，但这种模糊已经逐渐加粗线条。拜登总统本人就在过去几年里多次回答记者提问时脱口而出，
说若中国武力犯台，美国将出兵保卫台湾。尽管他的幕僚随后澄清政策未变，但这几次表态在全球造成的影响是实实在在的。许多人认为这是美国有意释放更强的防卫决心信号，战略模糊正在逐步转向战略清晰的边缘，至少比以前明确许多。总而言之，现在的台湾在美国眼中已不再仅仅是个需要关照的朋友而已，更像是一个需要共同防守的准战友。美国给台湾的武器越来越先进，从爱国者导弹、F-16 战机升级，到现在甚至提供像 M1A2 主战坦克、海马斯火箭这类进攻型也可用的重型装备，再到直接免费军援部分武器，让台湾有点类似以色列、菲律宾这种美国伙伴的待遇。这种转变在10年前是难以想象的，但如今却成为现实。可以说，美台关系已经脱离过去那种低调保守模式，进入了实质同盟化的新阶段。当然，美国官方嘴上不会承认这是同盟，但正如一句俗话，走起来像鸭子，叫起来像鸭子，那它就是鸭子。美台现在的安全合作，如非要定义，恐怕已是准同盟无疑。在了解了军事和政治上的亲密接触后，另一个问题呼之欲出，既然美国几乎把台湾当盟友，那两边会不会干脆恢复外交关系呢？也就是所谓实质建交。建交指的是互相承认对方为主权国家，并建立大使馆等正式外交机构。美台自1979年断交后，美国和台湾就只有非官方关系。美国在台北设立的是美国在台协会 AIT 这样的民间机构，名义上不算大使馆，但实际上履行着大使馆的功能。同样地，台湾在华盛顿也只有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没有正式大使馆的头衔。那么现在台美关系这么密，是否已经实际上等同建交了？官方和专家们对此又怎么看呢？美国官方的立场依然是谨慎的。美国政府经常重申，美国的一中政策没有改变，美国不支持台湾独立，也不与台湾有正式外交关系。这套表述是为了维持现状，不去触碰北京最敏感的红线。毕竟，一旦美国和台湾正式恢复外交关系，比如互设大使馆、派驻大使，那在北京看来，就是美方撕毁了中美建交公报的政治基础，等同于直接挑战中国主权声索，这极可能引发严重的外交甚至军事危机。因此，哪怕美台关系再好，美国总统和国务院在口头上仍会小心避免使用国家承认这类字眼来形容台湾。但是话虽如此，行动上美国已经在不断突破不官方的界限。就拿美国在台协会 AIT 来说，新馆舍耗资数亿美元，规模气派，在2018年落成启用时，连美国助理国务卿级别官员都亲自来台参加典礼，这几乎就是大使馆开张的规格了。而 AIT 处长这个职位实际上扮演的就是美国驻台大使的角色，只是头衔不叫大使而已。近年来 AIT 处长经常高调出席台湾的重要活动，甚至公开谈论敏感议题，发挥的影响力一点不比大使小。另外，台湾驻美的代表萧美琴也频繁出现在华盛顿的外交场合，他应邀出席美国总统就职典礼，参加高级别外交活动，被称为非官方的驻美大使。美国政府对台湾代表的礼遇越来越高，比如萧美琴曾和美国副国务卿同台签署捐赠文件等。这些举动在形式上虽非外交关系，实质上却有几分正式外交的味道。专家和政界人士的看法则分成几派，有些亲台的美国政客和学者认为，是时候考虑双重承认了，即美国同时承认北京和台北两个政府。他们的理由是，中国大陆政府日益强势，美国应该更直接地支持台湾民主，甚至用与台湾建交来抗衡中共。不过这还是少数派主张，毕竟双重承认在现实中非常困难，等于是彻底推翻现有国际框架。更多专家则认为，当前做法是维持模糊的实质同盟即可，不必点破窗户纸去宣布建交。他们指出，美台关系现在实际上已经非常紧密，完全可以在不正式建交的情况下继续深化。例如，资深外交官卜瑞哲等人就提醒，说破一个中国政策可能带来失控风险，还不如在现行架构下堆高美台关系。这种观点认为，美国可以通过更多法案和行政措施提升台湾地位，比如支持台湾参与国际组织，更多高级官员互访等等。
把实质关系提升到接近盟国的程度，但避免触发北京最强烈反应的那一步。台湾官方方面则采取乐观其成但不主动宣破的态度。台湾历任总统都非常欢迎美台关系升级，但是也都小心不去，直接宣布我们和美国快建交了。蔡英文政府时期，台湾外交部对美国友好举措一贯表示感谢和肯定，比如对于美国国会讨论的台湾政策法，台方称这显示美方对台支持。但是如果有人在公开场合问台湾希望和美国正式建交吗？台湾外交部门通常会回答类似尊重美国政策，我们将持续深化伙伴关系这样的官方话语，而不会直接说是的，我们要建交。因为台湾也明白美台建交目前仍是高度敏感议题，真要跨出这一步，北京极可能激烈报复，甚至以武力相逼。对于台湾来说，当前更现实的是争取实质建交的种种好处，而未必要执着于名义上的突破。实质建交具体指哪些方面？简单来说，就是除了不挂国旗、不派驻正式大使以外，美台关系已经享有许多正常邦交国才能有的互动。举几个已经发生或正在发生的例子，美国可能在不久的将来允许台湾高层官员自由进出华盛顿。过去台湾领导人过境美国不能去华盛顿特区，这被视为禁忌。再比如，美国国务院可能授意将驻美台北办事处改名为台湾代表处，名字去掉台北二字，其实意义非凡，等于美国官方承认台湾这个名称的正当性。有报道说这个议题美方认真考虑过，只是暂缓执行，但并非没有可能。又如美国军舰或军机未来也许会公开的以访问交流名义停靠台湾，以前偶尔有美舰停泊台港口补给，但非常低调。如果这些都实现，那美台关系与真正邦交也差不多了，只差签字画押而已。需要注意的是，北京也在密切关注这些动向，并不断划下红线。例如，中国外交部曾警告美国不得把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改名，否则中方将强烈反制。对于美国高官访台、台美军舰互访等议题，中方更是严词抗议。可以预见，美国在推进美台实质关系时也会有所顾忌，不会一次把所有红线踩遍，而是渐进式试探。从北京角度，他目前最在意的是名不能变，即台湾不能被当作主权国家公开对待。至于实的部分，北京固然不爽，但短期拿不出有效办法阻止，所以未来一段时间，台美关系很可能继续在名分上维持微妙模糊，但在实质合作上不断加温。双方像跳舞一样，在红线边缘试探磨合。美国给予台湾更多支持，同时避免正式承认台湾享受实质协助，但暂不宣布独立或更改国号。这种状态其实就是所谓实质建交，没有宣布结婚，但几乎是事实婚姻了。综上来看，台美距离正式建交虽然还有一道政治高墙，但距离实质建交真的不远了。当前的国际局势下，美台都从这种特殊关系中受益，台湾获得安全保障和国际支持，美国有了对抗中共的一张重要筹码。短期内双方可能不会去拆毁中美关系的最后框架，毕竟美国仍需要谨慎处理与中国的全面关系。但是假以时日，如果北京方面持续对台湾施压或甚至动武，不排除美台关系在某个时刻实现历史性突破，那就是美国以某种方式承认台湾政府的合法地位，或者赋予准国家待遇。一些专家称这为机会之窗，一旦中共在区域内犯了大错，国际社会愤怒之下，可能真的就顺势而为，让台湾名正言顺地加入自由民主国家行列。总之，目前的美台关系已经是40多年来最紧密的时期，是否接近实质建交，可以说其实已经相当接近，只差临门一脚。而何时踢出这脚球，要看未来局势的发展了。现在让我们把视线转回那震撼人心的火箭齐射现场。台湾这次试射的 HIMARS 高机动多管火箭炮系统究竟有何厉害之处，让外界议论纷纷。很多朋友可能从乌克兰战争的新闻中听过海马斯的大名，它是一种由美国制造的轮式机动火箭发射器，可以发射多种火箭弹和导弹。用大白话来说，就是一辆大卡车装着6管火箭发射器，开到哪里都能快速架设、发射，然后赶紧换地方，不给敌人反击的机会。在乌克兰战场上，海马斯凭借射程远、精度高、机动快的特点，
打得俄罗斯军队叫苦连天，被认为是改变战局的重要武器之一。台湾采购海马斯，正是希望借鉴这种打了就跑、精准打击的能力。根据台湾军方公布的信息，他们向美国买了29套 HIMARS 系统。2024年第一批11套已经运抵台湾，并在2025年5月进行了首次实弹射击演练。这次演练在台湾南部屏东的九鹏基地进行，这里临海发射的火箭弹可以直接飞向太平洋，不用担心误击人口区，可谓理想的试射场所。演习中，台军一下子发射了33枚火箭弹，场面相当壮观。火箭弹拖着炽热的尾焰升空，在夜空中划出一道道光轨，最后落入预定的外海区域。试射取得圆满成功，也证明台军已经掌握了这套新武器的操作。那么问题来了，台湾试射这么大阵仗，是不是意在秀肌肉？更具体的，有些评论猜测，海马斯的射程远，可以威胁到中国大陆纵深目标。这次试射是否就是在对北京发出警告呢？我们可以从技术和战略两个层面来分析。从技术性能看， HIMARS 系统发射的弹药有不同类型。台湾采购了2种主要弹种，一种是 M31 型制导火箭，还有 M30 型训练弹，射程约70至90公里，特点是精度高，因为装有 GPS 导航，每辆发射车能一次发射6枚这类火箭弹，用来打击较近距离的目标非常有效。另一种更狠的弹药是 ATACMS 陆军战术导弹，它其实是一种单弹头的战术地对地导弹，每辆发射车一次装填1枚。ATACMS 的射程可达300公里，精确度误差在10米左右，也就是说它能打到非常远的目标，而且命中相当准确。这种导弹对台湾意义重大，因为300公里意味着什么？简单算算，从台湾中部沿海发射1枚 ATACMS， 基本可以跨越台湾海峡，打到中国福建省境内，甚至进一步陆上的一些军事设施，比如福建沿海的导弹基地、机场，或者广东东部的一些雷达站等，都可能在射程覆盖内。因此，当台湾拥有这种导弹，相当于具备了对中国大陆前沿军事目标的打击能力，这在以前是没有的。台湾自产的部分导弹据称也有一定远程能力，但海马斯的精准打击能力更可靠。所以从武器角度看，说海马斯瞄准中国内陆有点夸张，但不完全无据。严格来说，内陆二字让人联想到打到中国腹地纵深，比如更远的城市、战略纵深目标，而300公里射程最多够得着中国沿海和近内陆地区，要打到北京、上海这样深处是不可能的，那得几千公里了，不在一个量级。不过，对于福建沿海以及稍微深入内地的军事设施， ATACMS 确实可以构成威胁，这对中共来说是新挑战。以往两岸军事态势是大陆对台有压倒性的导弹优势，数以千计的解放军导弹对准台湾，而台湾能够打到对岸的火力非常有限。但有了海马斯和其他新式武器后，台湾开始具备有限反击能力，一旦爆发冲突，台湾军方不再只能被动挨打，也可以主动攻击对岸部署的导弹、发射阵地、雷达站、后勤基地等。这样一来，解放军若要进攻台湾，付出的代价将更高，因为他们的部分关键设施也会面临损失风险。从战略层面来看，这次海马斯试射更大的意义在于威慑和信号传达。台湾选择公开宣布并展示试射，相信不仅仅是为了测试武器性能，也是为了告诉北京以及台湾民众，我们的新武器已经到位，可以用来防卫作战了。一方面，这是向北京传递警告，别以为台湾好欺负，我们现在有精准远程火力，你若攻打过来，你的部队和基地也可能挨打。另一方面，也是向台湾民众提振信心，政府有在认真加强防务，引进的先进武器都在发挥作用，让大家对下阻中国侵略更有信心。至于是不是特地瞄准中国大陆进行试射，其实并没有直接朝大陆方向射击，这次射击是对着东部外海靶区，而不是往西对着大陆。台湾不会蠢到真的把导弹往大陆领土方向试射，那等于宣战了。然而，试射所展现出的火力范围本身就是一种隐含讯息，谁都明白这套系统实战中主要用来对付谁。台湾军方高层在试射现场也表示，这项新战力的加入
将显著提升台湾的不对称作战能力，只以小巧精准的武器对抗对方庞大进攻力量的策略。换句话说，海马斯就是用来在可能的台海战争中对付解放军的，它不是摆着好看的，而北京当然也清楚这一点，所以他们看到台湾试射海马斯，心里自然会有警觉。实际上，中国解放军早就把摧毁台湾的远程火力视为作战重点。台湾近年不仅买了海马斯，还自制了雄风负2E巡航导弹、云峰中程导弹等可打击对岸的武器。解放军的作战规划里，一开始就会企图用导弹或空袭消灭台湾的这些反击火力，确保大陆纵深安全。因此，台湾现在展示海马斯，也是在向解放军表达，想第一波消灭我的火箭炮没那么容易，我已经练好了，随时可以机动发射。你要找到并摧毁它们并非易事，一旦战时这些火箭四处开火，你的一些重要目标可能就要吃亏。这种相互威慑的态势有助于让北京三思，战争一旦开启，绝非单方面打靶，而是两败俱伤的局面。需要指出的是，有分析也提醒，海马斯虽然厉害，但台湾若真要用它攻击大陆目标，也必须考虑后果和使用时机。因为跨海打击对岸领土是一个重大升级，等同于直接攻击中国本土，这在国际法上会被视为战争行为，也可能招致更猛烈的报复。所以台湾大概只会在战争已经爆发并需要自卫反击时才会使用这些远程火箭，而不会贸然先发制人去打对岸。这意味着海马斯在平时更大的作用还是威慑，让对方知道你有这张牌，从而避免逼到摊牌。总的来说， HIMARS 海马斯的部署与试射大大增强了台湾对解放军的下阻能力。虽说瞄准中国内陆有点戏剧性夸张，但其战略含义确实与中国大陆密切相关，就是让北京明白台湾手中有利器，进攻台湾不会像演习游戏那么轻松。现代战争讲究摧毁敌方关键节点，比如导弹阵地、通讯指挥中心等。如果台湾能用精准火力打掉解放军一些关键装备，比如对岸沿海的远程雷达或导弹阵地，将极大削弱解放军的攻势。这正是台湾发展远程打击能力的目的，以战止战，让对手顾虑到自己的痛点，就不敢轻启战端。因此，这次海马斯的试射，我们可以看作是台湾对外发出的一次战略喊话和能力展示。表面上它是在本国领土进行例行军演，但背后的听众包括了北京决策者、华盛顿盟友以及台湾自己的人民，各方都会从中解读出属于自己的信息。而综合这些信息来看，海马斯的登场标志着台海两岸军力对比发生了一些新的变化，台湾增添了一把可以威胁对岸的长矛。这虽然不足以打败体量庞大的解放军，却足以让对手多一分忌惮。在当前紧张的台海局势下，这种忌惮或许正是需要的，可以让冒险者冷静下来，不敢轻易发动战争。讨论完台湾自身的防务动态，我们再把视野放大，看看整个西太平洋地区美军的活动。近几年，经常看新闻的人可能都会注意到，美国在亚太可谓动作频频，不是航空母舰打击群在南海巡航，就是轰炸机编队在关岛起降，又或者美军和日本、澳大利亚、菲律宾等盟友搞大规模军演。这些军事部署的强化背后的指向非常明确，就是为了震慑中共，防范和阻止北京在印太地区，尤其是台海采取冒险行动。让我们具体看看美军在西太平洋都有哪些重要部署和调整，对中国大陆可能产生什么影响。海上力量的前沿存在，美国太平洋舰队一直保持强大的存在，其中王牌便是航母战斗群。以往美国在太平洋一般维持1到2艘航母执勤，如今在有需要时，甚至会同时部署2支航母打击群演练，展示武力。美国航母经常穿行南海、菲律宾海，有时还会通过台湾海峡。比如在2021年和2022年，美军的里根号、林肯号航母都曾现身靠近台湾的海域进行演训。当中共在台海周边军演时，美军航母也在附近游弋，形成一种针锋相对的态势。航母打击群不仅象征美国军力，更实际具备庞大火力投送能力。对于解放军来说，美国航母编队就像一柄悬在近海上空的利剑，
如果解放军胆敢对台用兵，美国航母可以迅速靠近，通过舰载机和导弹对解放军的进攻部队实施打击，这种威慑效果是实实在在的。北京需要投入大量资源发展反航母手段，如反舰弹道导弹、远程巡航导弹等，来对付美军航母，但即便如此，也没有十足把握。所以每当美国航母出现于西太平洋，中国军方都会高度关注，美方也借此提醒中共，别乱来，我们随时在附近看着呢。空中力量与远程打击，除了航母，美国近年来还加强了在第一岛链附近的空军力量布局。美国空军的战略轰炸机如 B1、BB 到52，定期从本土飞到关岛、澳大利亚轮训，有时甚至飞抵南海上空巡航。这些轰炸机可以携带远程巡航导弹，对海对陆攻击能力很强，再加上驻日美军和驻韩美军的战斗机、战斗轰炸机编队，美军在东亚上空保持着相当强的即时打击力量。最近，美国还和日本密切合作，将部分驻日美军陆战队重组为滨海作战团，配备了反舰导弹等火力，计划在琉球岛链上部署。一旦有事，这些小分队可以快速散布到岛屿上，用导弹猎杀经过的敌方舰艇，这等于是为解放军的海上进攻路线布下埋伏。此外，美军也考虑在菲律宾增加轮驻部队。菲律宾在2023年同意美国使用其更多军事基地，其中几处靠近台湾，比如在吕宋岛北部，美军未来可以在那里部署部队和发射装置，例如高机动火箭或反舰导弹，进一步钳制台湾周边海域。简而言之，美国正与盟友一起打造一个围墙，利用岛链和基地对中国形成包围态势，让解放军的军舰、军机一出，第一岛链就被各种监视和瞄准。这样中共如果想在台海发动军事行动，等同于闯入对方的埋伏圈，心理压力和实际难度都大增。新同盟与伙伴合作，军事部署不仅指硬件，还包括同盟架构的强化。近年美国在亚太推动几个重要合作框架，比如四方安全对话 Quad， 美国、日本、印度、澳大利亚和 AUKUS 美英澳三方安全合作，涉及核潜艇技术分享。这些合作虽不明说是针对中国，但用意都很明显。其中 AUKUS 将使澳大利亚获得核潜艇，大幅增强在南海和西太对抗中国海军的能力。 Quad 则提高情报分享与联合军演频率，形成一个战略协作网。还有美国和传统盟友日本、韩国也都加强了协调。日本在2023年宣布大幅增加防卫预算，购买远程导弹，以便在必要时对敌基地反击，针对的就是中国的导弹和军舰威胁。韩国虽然关注点在朝鲜，但也与美日一道强调台海稳定的重要性。至于东南亚，美国拉拢菲律宾、越南等国一起对抗中国在南海的扩张。菲律宾重新向美军开放基地就是重大变化，让美国在南海、台海方向有了前进支点。所有这些联盟和伙伴网络的增强，传递给北京的信号是，美国不仅自己会介入台海冲突，他还有一票盟友愿意协助。中国若对台动武，极有可能面对的不只是台湾本身，还有美国及其盟国的集体反制。前沿基地与后勤，美军震慑力的一环在于其全球投送和后勤保障能力。近年来，美国对西太平洋地区的关键基地进行了升级，比如关岛的空军基地与海军港口不断扩充防御。美国在关岛部署了导弹防御系统，以保护那里驻扎的大批飞机和军舰。此外，美军加强了与澳大利亚北部基地的合作，那是一块相对安全的后方，可作为冲突时的中继站。美国还研究在帕劳等太平洋岛国部署小型雷达站和补给点，确保作战纵深。所有这些努力都是为了克服中国解放军反介入区域拒止 A2AD 战略的挑战。中共这几年大量发展中程导弹和远程雷达，目的就是企图在开战时把美军挡在远处，不让美军靠近台湾。但美军通过分散部署、多节点补给和弹性作战，把鸡蛋分开放在很多篮子里，降低单点被摧毁的风险，同时利用各种手段接近战区。对北京来说，这意味着他无法有信心打一场速战速决、封锁美军的战役。如果美国决心干预，解放军将不得不同时面对来自海上、
空中，甚至陆地岛屿上的多重威胁，而且这些威胁背后有一个强大后勤网络支持，不容易被斩首清除。这种整体态势对解放军的心理压力是巨大的，稍有不慎就可能顾此失彼，陷入被动挨打。那么美军在西太的这些部署真正的震慑效果如何？简单来说，已经让北京有所忌惮，但未必完全退缩。我们看到，当解放军在台海附近搞军事威胁时，美国的反应通常是调派军机、军舰在周边游走，加强与盟友的信息共享。北京每次都予以强烈批评，却也拿美军无可奈何。例如2022年解放军因佩洛西访台而大规模军演，美军虽然克制没有直接介入，但在演习前后派遣航母在附近巡航，并宣示不会停止通过台湾海峡的自由航行。这些举措向中共表明，你可以演习，但不能真正越线，如果越线，美军就在不远处。结果演习虽然声势浩大，最后还是适可而止，没有演变成更危险的局面。可以说，美军存在本身就给中共领导人设下了一道高压线，不敢贸然触碰。除了实际军事作用外，还有心理层面的威慑。中国军方官员和智库学者经常发表文章，对美军新动向表示关切乃至愤怒，这恰恰说明美军部署对他们造成了一定心理压力。特别是美国联合盟友一起军演，发表联合声明强调台海安全，这让北京意识到，如果他动台湾，可能激起多国联合应对，自己将陷入极其不利的国际环境。例如2024年以后，北约文件甚至提及台湾海峡稳定的重要性，欧盟主要国家也开始警告中国不要改变现状。中国领导层不得不考虑，攻击台湾可能引发比预想更大的国际反应。这种不确定性正是威慑力的体现，让对方摸不准干坏事会不会引来更大的惩罚，从而选择不干。当然，我们也要客观看到，威慑的另一面是激起对手军备升级。美军加强在西太存在，也刺激中共加速军事现代化和反制部署。比如中共发展高超音速导弹、卫星击毁能力、核潜艇等，也是为了突破美军围堵。这有点像猫鼠赛跑，双方都在不断提升本领。所以威慑并非万能保险，但在短期内，它确实有效地降低了中共贸然动武的意愿。正因为美军难对付，北京才倾向于用灰色地带手段，如军事基建、日常扰台、经济施压、认知作战等来对付台湾，而不敢真的铤而走险出兵。一句话，美军在亚太的存在是当前阻止战争爆发的关键砝码。中共若轻视这一点，恐怕会付出惨痛代价。因此，可以说美国的军事部署对北京形成了相当强的震慑，使其在考虑对台动武时不得不慎之又慎。既然话题已经延伸到战争假设，我们不妨最后来讨论一个沉重但重要的问题。如果有一天，北京当局不再被威慑所阻，贸然对台湾发动了进攻，那么它将面临什么后果？这不仅是军事层面的，也是政治、经济和外交层面的全面考验。综合各方专家的研究和历史经验，我们可以合理推演出以下几方面的代价：一、军事上的巨大伤亡与挫折，攻打台湾绝非易事。台湾海峡天险横亘，中共若发动2栖登陆战争，将是人类近代史上最复杂的军事行动之一。解放军需要集结上百万兵力，穿越约130公里宽的海峡，还要克服台湾本岛崎岖的海岸地形和守军顽强抵抗。这过程中，解放军的舰艇、2栖登陆船团和运输机群会成为活靶子。台湾有部署大量反舰导弹、矿雷、沿岸炮火，再加上美日可能介入的强大海空火力，渡海部队将面临极高伤亡风险。历史上著名的诺曼底登陆盟军虽然成功，但付出了惨重伤亡。更别提1990年代的美军推演就认定，强攻台湾将导致解放军死伤数十万以上。即便解放军武器装备比过去先进，也挡不住现代精确武器的屠杀。想象一下，一支庞大舰队渡海时，头顶有反舰导弹和战机袭击，水下有潜艇伏击，海面还有布下的水雷。如此高强度打击下，恐怕尚未登上台湾，部队就损失惨重了。即使侥幸部分登陆，也会陷入台湾军民构筑的纵深防御和城市巷战。台湾地形多山多丘陵，
守军如果采取机动防御和 guerrilla 式抵抗，将让清台部队付出更多人命，更别提美国等外军可能直接参战，解放军将面对世界最强军事力量的打击。可以说，侵台的军事冒险很可能演变成一场血肉磨坊，将大量消耗解放军有生力量，甚至可能遭遇决定性挫败。这对中共政权而言是最可怕的结局，因此他们不能不慎重权衡。2. 国际全面制裁与孤立。看看今日的俄罗斯，我们大概可以预见中共犯台在国际上的后果。若中国武力犯台，大多数民主国家将视之为对国际秩序的严重破坏，势必对中国展开严厉的经济制裁。美国和欧盟很可能冻结中国在海外的资产，将中国踢出美元金融体系，类似 SWIFT 结算系统制裁，全面禁止对华高科技出口，并对中国商品加征惩罚性关税甚至禁运。同时，大批跨国企业将撤出中国市场，以免触犯制裁或出于对战乱的不安。中国经济对外贸易依存度很高，一旦西方主要经济体联合制裁，中国的出口、金融、制造业都会遭受毁灭性打击。要知道，中国目前还是世界工厂、全球供应链的重要环节，但战争一起，这个优势会瞬间化为乌有，全球供应链将迅速去中国化。短期内，中国可能出现能源和粮食等关键物资短缺。长期看，外资撤离和技术封锁会让中国经济倒退10几年甚至更久。中共可能寄望于内部14亿人民的庞大市场自循环，但没有了国际贸易，中国很多产业无法维持，比如芯片、高端制造需要的设备和软件，而且民众生活水准会急剧下降，引发社会不满。可以说，侵台将招致比俄乌战争后果更加严厉的全球性经济制裁，因为中国经济体量更大，威胁更引起西方一致对抗。到时，中共政权将面临极度艰难的内外环境。外交上，中国也将陷入空前的孤立。目前还有一些国家对中国态度模糊，但一旦武力犯台，这些国家大多会谴责中国侵略。亚洲邻国如日本、韩国、澳大利亚、东南亚各国出于自保和道义，必然站到反对中国的一边，即使不直接参战也会提供支持。印度也不会坐视中国扩张而不发声，欧洲更不用说，肯定步调一致谴责中国。中国可能唯一的支持者只剩下很少几个，如朝鲜、俄罗斯这样的国家，但他们自身也难保靠不住。联合国层面，虽然中国有安理会否决权，不会被授权军事制裁，但道义上将一败涂地。想想看，20世纪50年代朝鲜战争时，几乎全世界都和中国为敌，当时中国还以抗美援朝名义半遮半掩，但如果侵台，那就是中国主动发起侵略，在国际法和舆论上完全站不住脚，只能被盯上侵略者的耻辱柱。那时，中共宣传也许会试图煽动民族主义，声称统一大业，但在国际上毫无同情分，甚至友好的发展中国家都会摇头疏远。全球的反中联盟将因为这场战争而正式成型，对中国进行长期围堵，就像当年对待苏联一样，这将极大削弱中国获取国际资本、技术和市场的能力。对习惯了全球化红利的中国来说，这无异于自绝于世界。3. 台湾问题的彻底国际化。中共一直不想让台湾问题被国际社会直接干预，但一旦开战，他反而逼得世界各国直接介入台湾事务。战争爆发后，若中共无法速战速决，几乎注定无法，那随着时间拖长，各国援助台湾的力度就会增加，甚至可能派遣支援部队或者联合舰队在周边活动。台湾将得到前所未有的国际支援，就像乌克兰在开战后收获了大规模军事援助一样，只会有增无减。而中国的形象将永久地和侵略、战争联系在一起，台湾反而会被视为勇敢抗击强权的自由灯塔，国际声望高涨。如果中共最终失败，台湾独立地位将水到渠成，甚至国际社会可能承认台湾为主权国家。如果中共侥幸占领台湾，后续也会因为残酷统治而遭到全球更大的反抗和救援行动。无论哪种情况，中共都不可能再把台湾问题当作内部私事，国际化将是必然结果。这对北京而言是战略上的重大失算，原想通过快刀斩乱麻把台湾收归，结果却招来更深的泥潭。
把自己拖下水。4. 国内政权稳定的风险。战争不仅是在外部打仗，对中国国内来说也是一场巨大考验。现代战争烧钱无数，牺牲巨大，一旦迟迟打不赢，国内的民意和经济都会承受压力。中国人虽然有民族主义热情，但如果战争久拖不决，伤亡数字不断攀升，老百姓生活困苦，那这种热情会迅速转为不满甚至反战。尤其当无数独生子女家庭的孩子在战场上伤亡，社会的悲痛和愤怒可想而知。中共政权一贯强调维稳，但战争引发的不稳定因素恐怕超过任何以往情况。更何况，经济崩落和国际制裁会反过来严重影响人民生活，从而削弱执政合法性。最极端的情况下，如果战争战败，执政集团内部可能发生权力斗争或政变，甚至导致政权更替。历史上，阿根廷因马岛战争失败导致军政府垮台，苏联入侵阿富汗陷入泥潭后最终解体，这些都是前车之鉴。中共领导人显然深知其中厉害，他们打台湾从来不是一个轻松的按钮，否则早按下去了。就连毛泽东、邓小平那样的强人都没敢对台动武，除了炮击金门那种有限冲突，正是因为台湾不好打而风险奇高。今天的中共领导层面对更强大的台湾防御和美国盟友体系，内心也明白胜算渺茫，所以轻启战端可能断送的不仅是国家利益，还有他们自己的统治地位。这层顾虑无疑也是威慑的一部分。5. 战争的不确定性与可能的全面冲突。最后，我们还要提到一点，就是战争一旦爆发，事情很难按照任何一方的剧本进行，往往会出现失控升级。中共原本也许只想局部用武力逼台湾就范，但美国等力量介入后，很可能演变为大国直接对抗。在最坏情况下，中美之间甚至可能发生直接军事冲突，甚至擦碰核武的临界线，这对中国更是不利，因为美国的核威慑和常规军力都占优势。如果局势升级到核武威胁阶段，中国将面临生存危机的抉择，那简直是在刀尖上跳舞，稍有不慎万劫不复。所以发动战争就是打开了潘多拉魔盒，一系列无法预料的连锁反应会把中国拖向危险深渊。相反，维持和平现状虽然有台海分治的遗憾，但至少国家可以继续发展，人民可以安居乐业，孰轻孰重，相信很多理性声音都会对此有所判断。因此，冲动犯台极可能引火烧身，绝非明智之举。综合以上几点，我们可以清晰地看到，中共若贸然犯台，将面对军事、经济、外交、内部稳定多重严峻代价，且这些代价往往是难以承受的。从中共自身利益出发，发动对台战争几乎是杀敌1000，自损800，甚至可能自损1500的冒险。正因为代价高昂，胜算渺茫，所以台湾海峡虽紧张几十年，却一直没有真正开战。中共领导层一直采取拖和下的策略，而不敢真的动手，就是因为他们明白这一点。当今形势下，这个算术并没有改变。某种意义上，由于台湾防卫更强，国际支持更明确，这笔账对北京来说变得更难看了。也因此，我们看到中国官方近来也在试图对内降调，比如强调和平统一仍是目标，就是不愿真的走到战争那一步。了解了上述所有因素后，我们不禁要问，未来台海局势将何去何从？美国对台湾采取准盟邦式支持，台湾强化自身防御，中共被威慑暂不轻举妄动，这种微妙平衡能持续吗？还是会有进一步的变化？有几种可能的发展路径值得我们思考。其一，维持现状，渐进强化威慑，这是比较乐观也相对稳定的走向。美台继续深化实质伙伴关系，但不挑明正式同盟或建交，中共则暂时忍耐，通过展示军力和外交手段警告，但不真正动武。各方在剑拔弩张中维持和平。随着时间推移，台湾的防卫力量会越发完善，美日同盟体系也愈发紧密。中共可能意识到武力统一希望渺茫，转而寻求别的方式处理两岸问题，比如长期施加压力，等待台湾民意变化等。在这种情况下，虽然对抗还在，但擦枪走火的风险降低，台海可以避免爆发大战。美国准盟邦政策如果奏效，
就会让北京彻底打消武统念头，从而达到以实力维持和平的目的。其二，美台关系更上一层，触发北京强烈反应。也有一种可能是，在某个节点，美国或者台湾方面采取了重大步骤，比如美国国会通过了提升台湾外交地位的法案，或者台湾举行公投更改国号之类，触动了北京设定的红线，那北京就可能升级对抗，包括更大规模军事演习，甚至采取封锁、夺取外围小岛等冒险，以示警告。这种情形下，危险系数会上升，但仍有缓冲空间，因为北京可能仍在用强硬手段求停步，未必马上全面开战，此时就考验各方的冷静和沟通。如果美国和台湾审时度势，稍作调整，不继续踩线，危机或许可平息。反之，如果双方都不让步，螺旋升级下去，冲突就更难避免。因此，未来几年，美台在推进关系时，需要策略拿捏火候，不给北京不得不战的借口。北京也需要克制，不要误判以为自己的军事恫吓能奏效。双方其实都有责任避免进入战争临界点。其三，不幸爆发冲突，演变为国际战争，这是最悲剧但不得不防的可能。一旦中共内外决策错误，真的对台发动攻击，美国几乎可以确定会介入，至少以武器和情报支持的方式，极大概率也会直接出动军力。战争规模将迅速扩大为中美之间，甚至牵动盟友的大规模冲突，这将是二战以来最大的一场战争灾难，影响波及全球。虽然我们前面分析过中共在这种战争中胜算低、代价高，但战争有时可能由误判或政治狂热引发，而不全是理性计算。如果真到了那一步，那么我们之前讨论的各种代价都会变成血淋淋的现实。台湾将遭受战火摧残，中国大陆也免不了承受打击，全世界经济都会震荡，这是谁都不愿看到的结局。但也正因如此，国际社会包括许多理性的中国人都会竭力避免走到那一步。总的来说，未来台海的走向很大程度取决于威慑能否成功。美国对台准盟邦式支持和区域军事部署，其核心目的就是要让北京相信动武不可取，付出代价太高。如果这一目的达到，和平就能保持，甚至可能因为中国放弃武力而出现台海关系某种缓和的新模式。当然，前提是中国自身发生一些积极变化。反过来，如果威慑失败，让北京怀疑美国不会真的干预，或台湾防守有漏洞，那战争风险就会上升。所以接下来，美台还需继续努力强化自身，同时也要保持与北京的沟通管道，避免误判。历史经验告诉我们，实力均衡加沟通是防止战争的可靠手段之一。台海局势如今虽然紧张，但各方仍在一种克制下较量。我们希望这种较量继续以和平方式进行，而不要突破底线。台湾方面则要在坚定防卫的同时，争取国际更多支持，使得任何侵略企图都被视为不可接受且注定失败的。只有让潜在侵略者明白得不偿失，才能真正保障和平。最后用一句俗话作结，备战才能避战，言和才能止戈。美国视台湾如准盟友，加强军事存在，就是在备战与威慑，而各方高层也需要对话，把误判可能性降到最低，这样双管齐下，台海才有望长久地维持没有硝烟的和平现状。展望未来，我们期待看到的是台湾继续繁荣民主，美国和伙伴继续支持威慑，而北京谨慎克制，选择和平的道路。只要如此，哪怕没有正式的条约盟约，一样可以实现和平共处，让2300万台湾人民免受战火，让亚太的稳定不致破碎。这或许才是真正对各方都有利的光明前景。让历史的教训照亮未来，希望理性终能战胜冲动，和平终能战胜战争。